心情老师今天要教大家的是画腮红。也许你以为你真的是很了解怎么去画腮红，但今天我们的腮红呢，听说颜色比较特别一些，是橘色。欢迎我们今天的美妆顾问达人，我们的阿妮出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妮。好，阿妮今天就要代表我们的民意。比方说呢，现在的女生是不是都很常用橘色的腮红？你自己呢？我自己还是偏向粉。色系的比较多，对。但你觉得橘色腮红用了会？因为我觉得橘色可能比较适合肤色比较深白一点吗？深？你觉得是深一点？因为我觉得健康肤色的女生配那个橘色的色调蛮搭的。可是我现在在那种街头上面看到年轻妹妹啊，比方说学生妹，我发现她们其实用的都是比较亮色系的，不管是亮橘色、亮粉色，甚至连亮红色。他们都敢驾驭亮红色，学生妹，而且你知道是要打在那种就是卧蚕底下，有没有点樱花妹的感觉？但橘色腮红听起来蛮普遍的啦，只是我们要示范的这样的一个方式呢，就连刷的方式好像有点不太一样。你平常刷腮红是怎么刷？是跟我一样画圆，笑起来，然后先假笑一下，这边对画两坨，对，还是你也是用这样做？我会这样子，就是先这样子，然后再加强这边，对。那你有试过就是画腮红画太红的时候吗？有啊，就粉饼再盖上去。对啊，好像还是可以找到急救的方式哦。好，今天我们到底呢橘色腮红哪些比较特别的地方呢？我们欢迎我们的彩妆师 Daily， 还有我们的素人 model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Daily。好 ，Daily， 今天我们的橘色腮红到底特别的地方在哪里？那我今天手上这一款就是橘色的，偏珊瑚橘的腮红。对，那现在。大家人人手边上面都是偏粉色啊、红色啊、玫瑰色嘛。那为什么我今天要介绍这个橘色？是因为我觉得在2020年想要让大家有不一样的颜色、不一样的脸蛋的效果，所以说我今天想要介绍这个偏橘色又带点粉色系的珊瑚橘。来呈现给大家这样子，所以像刚才阿妮说，她觉得可能比较肤色暗沉一点的，比较适合用橘色，还是我讲的是对的，比较白一点的比较适合用橘色。安妮讲的没有错，是比较皮肤色，对，偏深的就比较偏橘色系，对。好，那像这个腮红什么配布吗？比方说你可能像我们都是刚才由内到外嘛，刷颧骨嘛。不然就是画圆嘛。它这个腮红其实它上的重点是，也是比较局部的区域的上法。它其实可以上在，其实不一定说我们平常只是上在苹果肌的地方嘛。那我们也可以上在眼下跟苹果肌正中间，眼下这个地方，对，这个周围。我没有从那边下手过哎。但你不觉得樱花妹现在都是在打这边吗？对，就是一点点，但是又不会突兀，就好像有点微醺的那个脸，就是小喝了一杯，对，然后走在路上，眼神茫然。然后我们上的方式就是，我们从中间的地方，然后慢慢往四周的方向去晕染。我这样看起来，现在看起来有点重。会有一点大片齁。我本来以为是局部的小刷一点点。是森林系女孩在用的橘色啊。对。就像这样子的呈现。对。左右脸差好多。对。但不一样的刷法会不会上的效果就不太一样？比方说你刚才是比较画圆。对。那如果我是比较的。往斜字型，像斜字型的方式的画法的话，我可以从苹果肌的地方往太阳穴的地方去刷，对。那如果你不想要，你想要比较亲切可人的感觉啊，比较想要咄咄逼人的感觉啊，你可以上在这个脸苹果肌的下方的，对，看起来人缘会比较好一点。对，通常都是上比较低的地方。那这个颜色会很挑人吗？比方说可能只能比较适合除了肤色比较暗一点之外。比较圆脸的，或是鹅蛋脸，或是尖脸，会比较挑脸型吗？其实这个颜色对圆脸来讲，或是菱角脸啊，或是 V 型脸、V 字型脸的人来说，其实都可以使用。但是就是使用的方式比较不一样，就是画的位置啊，然后使用的角度啊，刷的方式啊，都
都会带给每个脸型不一样的感觉啊。你想刷刷看吗？你想试试看吗？我是属于下脸这边有两个角度，角度比较多的脸，但是在画腮红的时候，我都不敢画太高，是因为我怕强调了之后我的角度会更明显。那我们可以请 Jelly 帮阿宁上上看吗？可以啊。就比方说，我觉得橘色珊瑚橘这一款腮红是比较适合小清新、日系一点的女生在上的。可是如果你是属于像是阿妮这种比较高冷一点欧美系的话，像橘色腮红，我看一下会不会有点喧宾夺主。比方说，你是有点担心太大片。对，或者是会反而突出你的下颚线，脸型角度会更多。所以你刚刚说的就是他这边下颚骨头会比较宽嘛，对，所以变成说他这边的话，我会上在他的颧骨这个地方，然后往这个太阳穴这个地方去带。对，我来看一下，同样都是橘色，会不会上在 model 身上跟 Annie 身上是有差别的？因为刚才 Daily 是说这一款是适合所有几乎所有脸型，不管你是可能比较圆一点的，会有轮角的，都是适合的嘛，对不对？只是方法不一样而已。对。所以橘色应该也是你比较少会用的，算是危险色吗？你觉得？也不会到危险，只是自己看的习惯会比较习惯粉色，因为就是觉得橘色会比较凸显腮红的感觉。因为大家现在都是用粉色。你喜欢吗？这样的橘？还不错啊。而且只是我自己比平常不敢，但有突出你那颗痣，你的美人痣有更加的明显。好不好？我们帮你把另外一边，不要让你变成半边脸。对，另外一边上完，我看一下有差很多。像我帮阿妮那个上的方式，就是我是用狠的 Z 打 Z 字形的方式去上的，我没有往上面那个斜角上面去上。那差别是在因为他这边骨头比较已经有出来了，那我不想要让他显得感觉很凶恶的感觉。对，就比较带有温柔感。所以本身阿妮的脸是有一点点杀气，就比较立体一点的，所以我们现在不要太立的感觉，把你磨平。OK， 好，看一下 before after。其实淡淡的就会有点效果。对啊，好看。而且我觉得有减龄的效果，哎，不知道你有没有减龄？立刻就买，原本几岁，现在几岁？我觉得有差到3到5岁。哦，真的吗？减3到5岁。马上就是有效果，而且我觉得你的就看起来有修饰到你的下颚线，就是这个看起来这种腮红看起来比较可爱。你的线条变柔和了。我是很会讲，你是很想买，对，马上买两盒，买设计师的手，因为我觉得同样的东西我刷起来可能没有那个变亲切的，但手法到底是什么样，就是是什么样的一个手法让他觉得可能自己的杀气没那么重？因为像他这边颧骨跟这个下颚的线，这个骨头比较突出一点，那变成说，如果我们再用画法往斜字形去带的话，会整个太立了，就整个人很像是很凶恶的感觉。那我们为什么想要往横的打，对，横的示范的方式去打的原因，是因为让它带一点有点亲切感，比较柔和的感觉。反而是有点由中线往下推耶。对，由中线往下推。对啊，一般女生可能会担心说这样会不会我的脸变得很大？对，会哈，就是这边扩散，这边腮红，这边腮红，它修容要放哪里？但是我觉得效果还不错。好，橘色可以买了，这个颜色比较少尝试。有点淡橘色，珊瑚橘。所以刚才 Daily 讲说，这一款橘色应该算是2020早春比较适合大家用的，对，就比较适合大家。跟年纪有关系吗？其实跟年纪没什么太大的关系。就小妹妹到小女姐姐的，对，就是大家想要装年轻的，大家想要装年轻。我先听到装年轻，不买了，不好意思，我已经拿两盒了。我听到装年轻，我退回去。装年轻反面的意思就是不年轻，对，就是你知道听到他的话中话，很多人。那种比较成熟的女生，成熟小姐姐，像很多人喜欢装年轻啊，就说我看到年轻人这样画，比如说画眼睛啊，画腮红，画口红啊，我今天也想要模仿一下，就要装年轻。好，看我们的素人 model 笑得好开心哦，他说我是80后的代表，本身就年轻，对啊，本身就是很年轻，所以 Daily 的说法是说这一款的。你应该说腮红它是有让你的视觉上面效果是可以变得比较 Q 一点点的，好，所以如果你想装嫩的话，或者是想要变美牙的话呢，你不妨可以试试看这一款珊瑚橘。但是你说真的是没有不能用的人吗？其实我有点不敢相信，因为的确有些人会觉得这是一个打
破一个框架的颜色，踏出你的舒适圈。有些人可能觉得我不要橘色，比方说像妈妈，妈妈可以用橘色吗？妈妈，我帮阿姨发问。妈妈的话比较可能没办法，看真的没，真的没办法。但是也有装年轻的妈妈，对。到底要得罪多少人？偷拿女儿的化妆品来用的妈妈，没错。因为你知道橘色看上去，如果你打不好啊，就真的是会有点太，就是你知道会有晒伤的感觉。我以前不太敢用橘色，是会觉得说夏天会觉得好像有晒伤的感觉，所以才会觉得说橘色可能比较适合健康肤色的。但这样的珊瑚橘应该跟一般的橘色又不太一样吧？对不对？一般橘也不一样，因为它算是偏有点红，带有红色的。粉色啊，所以妈妈用了，就是小孩会觉得说：“妈妈，你今天怎么了？”很嫩。对啊。天哪，你今天发生什么事？对啊，妈妈要去爬墙了吗？对，翻墙了吗？妈妈通常都是用比较偏粉色啊，不然就是很对很大红色啊。再次总结，那他自己都是用粉色，所以阿妮你看没有啦，其实没有啦。也不是这样想，我觉得不开心。也不是这样想，因为大家的认知就是觉得说，腮红的颜色就是粉色，玫瑰色，对，然后大红色用的是那几款啊，对，然后所以说。也会越刷越红这样子，对啊对啊，就不小心失手就太多了嘛，对，就太好了。但我们今天效果好了，至少效果是好看的啦，吼。对啊，撇开就是 Daily 社的案件，我觉得其他都是很棒的，效果倍儿棒。好，今天呢，我们示范的两种不一样的脸型，比方说像是这样青春可人、邻家女孩型的，还有像是安妮呢，就是大姐姐型的，但其实都是好看，都是好看，有没有加分？有加分？有比较好一点，有比较缓和一点吗？少五岁，是不是？加用了这一款颜色的腮红呢，你自己本身呢，除了视觉上面会比较减龄之外呢，还有就是呢，会把你本身的一些杀气藏起来，但是刚才 Daily 讲的比较不适合妈妈型的，是长辈，就是可能已经五六十岁那一种的，对。但是现在四十几岁，我觉得应该轻熟女，熟女，对，这款也是熟女姐姐、小妹妹们都是可以试试看驾驭的。这就是我们今天的 Daily 要教给大家的这个珊瑚色的腮红，听起来很炫嘛，而且名字很梦幻。所以如果你已经用腻了粉色啊，或者是比较偏红色的腮红的话，不妨可以用用看橘色的腮红，让你出去呢感觉也不太一样，气质也不太一样。像阿妮，对吗？好，不然你自己总结一下啦，你自己给自己一个评语，让我们当 ending。我觉得就是真心话，不管年纪，就是要勇于尝试。要跳出心里年轻，就是永远年轻。但是 Daily 在旁边露出，讲好像我有多成熟一样，已经有十岁的老生常谈。对，人家也是小姐姐啊，真拜托。啊，但这个颜色啊，真的是几乎各个年龄层都可以试试看驾驭看看的珊瑚橘色，提供给大家做参考喽。